嗯，哎，行行行，我不动，我不动。切。郡王陵，城东陈木匠在家中被妻子杀害，我怀疑此事和岳宁有关。我们去现场查看一下。好嘞。郡王陵，你这个万年古玉，连路都不会走了吗？要你管！哎，你是不是你刚扔香蕉皮的？对呀！打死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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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个陈木匠肯定是外面有人，所以啊，他老婆才一气之下杀了他。念在局里头，哎，他爷们儿也不管我，你说有这样的母老虎，家里怎么安生？建勋，这门口2个警察守着进不去啊！哎，要不然明天再来吧。等明天？不行不行，那明天济南镇的所有人都知道凶杀案怎么回事了，我还怎么出独家新闻呢？不信。那你说现在该怎么办啊？也没办法，谁说不是呢？是，母老虎。哎，我有办法，走。哎，建勋，啊，你不会是要从这里进去吧？不然呢？你要等警察送我们进去啊！快点。建勋，又怎么啦，陈楠小姐？我害怕。嘘。要不这样，你先在这等我，我进去，一会儿再从这出来。哦，好。那你自己小心点啊。苏老板，苏老板，最毒妇人心啊，这是！怎么会有人呢？哎呀，大新闻，大新闻！哎呀，我好怕啊！你想多了吧？你又没有妻子。哎，你这人怎么？你什么人？大半夜的，偷偷摸摸跑到凶案现场来干嘛？我如果说我路过，你们信吗？路过，快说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是他朋友。那你又是谁？我是谁？你们可能不知道，但是罗队长你们应该认识吧？我是他女朋友。苏老板，今天这事儿你怎么看？那女人目中无神，行为凶性残暴，明显是被蛊惑了心智。啊，那怨气可够深的，那这会让我的父子暗沉，淋漓尽损呢。
开伞虽可看到过去，但被那个女孩打乱，没查出真相。哎，今天那个女孩，她真能看见我们？其实我也觉得奇怪，这1000年来，从来没有人能看穿我伞下的结界。我怕这个女孩会给上方带来麻烦。本来这个麻烦呢是可以避免的，可是某人啊，非要英雄救美，把我们赤裸裸的暴露在那儿。哈，这下可有意思了。嫂子，我们有眼不识泰山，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千万别跟我们一般见识。哎，是啊，嫂子，没想到闹出这样的乌龙，您多求求情，要不然罗队长非得把我们俩的皮给扒了。哎，对对对，哎，嫂子，队长，手续办完了。千寻，你的记者证。千寻，正好了，拿着。谢谢啊。小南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没事了。我要陪千寻去趟报社，就先走了。好。哎，对了，程娜，明天我们有约。我知道了。